今天师傅来安装风管机了。我家买的风管机是格力 K 加系列的，就是这个玩意儿。我买的是4匹，但是我从这名牌上看不出来是几匹。有没有懂的朋友帮我看看我有没有买对？电工师傅还在补电线槽，都还没有完工。我就叫空调师傅来安装风管机，是不是太着急了？我家风管机的价格是7500买的，然后商家包8米铜管，如果铜管不够长，自己要花100块1米另外购买。但是我这外机和内机距离比较近，估计连8米都用不完。但是我厨房还装了一台空调，这个空调我还花了400块加长了4米铜管。没办法，挂机空调只带3米铜管，为了以后炒菜做饭不流汗，该加还是要加。今天也要先把铜管预埋进去，方便以后吊顶。本来厨房要买厨房专用空调，但是太贵了，便宜的都要好几千，所以就花2200，然后加400铜管，总共2600装了一个1匹的挂机。虽然厨房油烟重，估计用上3-5年应该没什么问题，坏了到时候换内机就可以了。安装空调也算是危险行业了，这么高的楼层，师傅爬来爬去，我们看的都是心惊胆战，所以这门手艺一般人还真干不了。再加上这个外机都有100多斤，没有几个人帮忙，一个人还装不了。加上开发商留的安装空调台太窄，放了外机，师傅都没地方站脚，这就让师傅更加不好操作。所以安装空调是个胆大心细的工作，而且还不止这一个外机，厨房那个外机也要安装在这个风管机外机上面，这就更加增加了安装难度。由于我买的这个风管机出风口自带2米，进风口自带1.7米，所以又花了100块把出风口加长到3米，进风口加长到2米，也是包含在总价7500里面。不知道有没有买贵？都说买风管机3分靠质量，7分靠安装，希望以后不要漏水。好玩吗？小时候喜欢玩鱼吗？我觉得你可以去工地上面抬杠，继续啊，把这一堆沙全部给和了。这台空调是厨房里面的一批的，又有2天没来了。那天装空调的时候视频没拍完，然后就回去了。今天再过来的时候，这个防盗网已经装了。那个是厨房的空调，这个是风管机，这边的防盗网也装了。这是把钥匙啊，这钥匙是开这里的，这2个锁，这里一个，这里一个。然后呢，这个锁把它拧开之后呢，上面还有一个锁，把它拧开，这几根呢就可以把它取下来。那取下来为啥呢？就是防止以后这个空调坏了之后啊，好维修，好更换。你这个机器能用几十年吗？肯定不可能，那个机器肯定有坏的，是不是啊？哎，今天是做防水了是吧？我去，速度蛮快的了，你看，它这个已经全部把它用水泥把它砌好了。今天是做厕所防水吧？管子包进去了。这个是主卧的卫生间，这个管子这里包了隔音棉。我刚刚看了一下我们那个入户门，那里已经凹进去了，已经生锈了。这个是要不要换？如果说要换的话，就早点换，到时候一贴砖就换不了了。这个地方你看生锈了，不知道是以前开发商交房的时候就是凹进去了怎么样？还有像这个密封条都已经开胶了，这个。这样有什么好考虑的？干脆换了。其实这条门还是挺好的，你这换条门也要好几千块。最少得个2000多吧。2000多是什么门？你买一把指纹锁都不止2000多，买好一点。最主要是我们这个是子母门，子母门要贵点，这怎么办？换一条最少要4-5千。你们那些搞过装修的，那个入户门有没有换？你说不换的话，它已经凹进去了，已经生锈了。再说那个密封条，它已经那个胶已经开始脱落了，都已经风化，已经老化了。这个是不是那个管线机那个水管？上次跟他说了一下，我说到时候我要装那个管线机的那个引水的，他就帮我留了根水管在这里。反正我们不用嘛，放这里嘛，以后想用的时候直接装上去就可以了。厨房还是很有必要装空调的，你不装空调的话，到时候炒个菜啊，热死了。包括装修公司就这点好，你有时间就来，没时间就可以不来。你来这里看一下，咦，又变了个样，装那个这个东西装上去了，那个东西又装上去了，是不是啊？而且你看到没有，他们做了这么多的那个工序，地上都没有垃圾的，他基本上做完一项，然后呢把垃圾清走了，做完一项垃圾清走了，是吧？
做完滑水之后呢，就可以贴瓷砖了。你说这个速度快不快？好了，今天视频到这里了，拜拜。